人到中年，面对父母久病，背负越来越沉重的压力。现在的囡仔都真细汉，有时阵安尼两边拢爱照顾嘛，是真辛苦。常常就是找不到东西，那找不到东西都说是我偷的，那一段时间真的很痛苦。家庭事业两头烧，身心俱疲，无法负荷。医生的诊断是那时候就已经是，失智了，到最后他整个都瘫痪了嘛。我要抱他洗澡，或是说让他坐轮椅，要喂饭什么的，真的是很累。黄绿工照料失能母亲，责无旁贷，并担任志工，把爱奉献给更多人。节目中我们就要告诉你，中年人该如何扛起责任与承担，回报父母的爱。请锁定每周日晚间10点，人到中年。